嗨，大家好，我是岳莹老师，欢迎来到岳莹爱唱歌音乐教室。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这首歌呢，是原唱陈思安陈思安小姐演唱的《借问爱情》，旧问爱情。咱看这首歌呢，作词作曲都是石国人这首歌呢是降 B 调这个一个小节呢有4拍那这个速度呢是58。来，我们看1、2、3、4，果然是4拍这个谱不给咱骗啦来，咱来唱这首歌。来，我们看一下嗦在哪里。好，来嗦嗦嗦啦嗦嗦嗦啦嗦咪瑞咪瑞哆。爱情和加大2个音，看小恶木来做下伴要请注意2个音的地方嗦嗦嗦啦嗦嗦嗦啦嗦咪瑞咪瑞哆。来，我们唱歌，爱情我有加装饰音爱情和加大。看小我来做伴，这边呢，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哆瑞2、3、4，来这边是瑞咪瑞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哆瑞2、3、4，放手有啦，我最后。心声，心有闭口请要注意其他呢，这个都是2个字2个字的2个音2个音的啦请要注意。放手有啦，我最后的心声请注意后面这个音来，放手啦，我最后的心声，再来一次，放手啦，我最后的心声，2、3、4、1，好，来换这一个来，咪嗦嗦嗦啦啦嗦。哆瑞咪瑞咪瑞嗦哆啦我只顾你爱我，你爱伊这个有3个音，可是爱有2个，后面这2根我有2个音，呀有伊呀有我也是2个音所以这个都要注意一下只顾你爱我呀有伊呀有我，再过一摆来，只顾你爱我呀有伊呀有我，对，就是这样。只顾你爱我呀有伊呀有我。好，那接着马上要唱哆啦啦嗦嗦嗦嗦。差8度呢？对这个芝麻不是白掉了，真的它是比较低的。嗦嗦嗦啦嗦瑞咪瑞哆，这个心要闭口哆啦啦嗦，嗦嗦嗦啦嗦瑞咪瑞哆2、3、4过一摆来，哆啦啦嗦，爱真苦，爱真苦，找的无药治心痛，药治心痛要注意来，爱真苦，找的无药治心痛过一摆来，爱真苦，找无药治心痛，爱真苦，找无药治心痛。好，来，我们从头来。爱情好加大，来从头来一遍，嗦嗦嗦啦嗦嗦来，爱情好加大，看小无来做伴，放手啦，我最后的心声，3、4，
一句你爱我，也有伊也有我，爱真苦，找无药伫心痛。三四，好，再来呢就副歌了哈。啦啦啦嗦啦哆，哆瑞瑞哆啦，哆哆哆啦嗦，来，再来一次。啦啦啦嗦啦哆，哆瑞瑞哆啦，哆哆哆啦嗦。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哎，这种两音哦，这种爱注意一下啦吼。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啊，这嘛是两个音啦吼。阮啊，感谢你无情，啊，搁一摆来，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搁一摆来，感谢你，其实我也是有转音啊，只是因为这个很短呢，我就不把它写出来，不强求大家来唱，但是大家可以练习一下啊。感谢你，哎呀，滑音啊，滑一下啦哈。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咪嗦啦。嗦咪嗦啦嗦嗦咪瑞二三四，哎，这里咪嗦啦，嗦啦嗦啦嗦嗦咪瑞二三四，来，再来一次，咪嗦啦，嗦啦嗦，哎，对不起，来唱错了，来，咪嗦啦。嗦咪嗦啦嗦嗦咪瑞二三四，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阮带走啦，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阮带走啦，带走啦，轻轻啊就好啊哈，这轻轻的第四拍嘛哈。来，寂寞的，同学刚刚问我说，为什么我都唱寂寞的？为什么？因为这个是第四拍，要轻，这个第一拍要重哦，所以我都会这样拍一下桌子啊。为什么？打拍子啦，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三四啊，来从这里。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三四，换起来，啦啦啦，嗦啦瑞哆，哆哆瑞哆啦，嗦嗦啦嗦瑞嗦咪。啦啦啦，嗦啦瑞哆，哆瑞哆啦，嗦嗦啦嗦瑞嗦咪，哎，你敢知影？会爱有两个影，哎，都是两个音啊，请要记得把这个尾音要唱出来哈。你敢闭口音，也是闭口音哈。啦啦啦，嗦啦瑞哆，哆瑞哆啦，嗦嗦啦嗦瑞嗦咪。你敢知影？伊的爱有两个影。你敢知影？伊的爱有两个影。同学问我高音的地方怎么处理呢？高音要抬手挺胸啊，缩小腹，就像我们运动的时候，教练说核心要 hold 住那样啊，肚子要挺一下啊，抬头挺胸，缩小腹，肚子那个缩进去啊，然后呢呀，就上去了，嘴巴张大啊。你敢知影？伊的爱有两个影？
这个高音有没有好一点？有哦，没骗你啦。这碰到高音的时候，就是要抬头挺胸，缩小腹啊，缩小腹，这就是常常我们说的核心要 hold 住啊。那 hold 住呢，嘴巴再张大，呀，高音就上去了。再来一次，你敢知影，伊的爱有两个影？哎，再来，咪嗦啦，嗦啦嗦嗦咪哆瑞咪瑞，再来。咪嗦啦，嗦啦嗦咪瑞哆瑞咪瑞，再来一次，来，咪嗦啦，嗦啦嗦咪瑞哆瑞咪瑞。好，我们唱歌词，最后的心痛放予你赢，放予你赢啊！最后的心要闭口哦，哈，来，最后的心痛放予你赢。好，来再咪瑞咪嗦嗦啦嗦咪哆哆瑞哆哆啦，来再来一次，咪瑞咪嗦嗦啦嗦咪哆哆瑞哆哆啦，女人无你想会遐软正啊，这个遐啊软正啊，这也是两个音哦。女人无你想会遐软正，哎，这个笔呀，这个遐软正这个音怎么办呢？跟刚刚这个呀一样，抬头挺胸要 hold 住哦，嘴巴张大就上去了，就会上得去的。女人无你想会遐软正，过一摆来，哎，抬头挺胸要 hold 住啊，来。女人无你想会遐软正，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嗦咪瑞哆二三四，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哆咪瑞哆二三四，来。就问爱情，请加装饰音哦。就问爱情，阮一定有人听。就问爱情，阮一定有人听。好，到这里呢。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来，我们从副歌来哈。感谢你无情，这里就是副歌了哈。感谢你无情，放阮自由，放阮行，寂寞的心声，阮带走啦。三四。你敢知影，伊的爱有两个影，最后的心痛放予你赢。女人无你想的遐软正，就问爱情，阮一定有人听。好，唱到这里呢，这首歌就问爱情就给大家介绍完了哈。这个呢，请大家呢，这首歌呢要注意的地方，除了闭口音像这个一句你爱我，这是促音之外，除了闭口音跟促音，要注意的就是两个音的字爱情和假大看小木来做下伴爱情好假大看小木来做伴，就是两个音的地方，请要注意这首歌很好听大家找时间呢多练练一首歌要唱得好听，就是要练熟了，多听多练就会唱得更好听。好，
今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大家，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我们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就会经常介绍好听的歌曲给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